欢迎收看这期的 GG 休斯顿房评。如果您在休斯顿想置业，或者是您在休斯顿有物业想卖出，包括住宅地产、商业地产、农场、林场、牧场、公寓、写字楼、酒店等等等等，都可以联系 GG 休斯顿地产团队。我是 GG， 我们现在进入今天的看房主题喽。今天我们看的这个房子是一套4152尺的一套新房子样板间，所以您看到的所有的东西都是就是即建即所得，但是价格是不包含家具和装饰品的，窗帘会留下。现在我们一打开门，它的墙这儿会刷得很看不出来，不会是这个样子。它现在刚把这个墙做好，所以还没有刷好，一打开门很宽的。然后左手边就是一个 office，灯都会留下，窗帘都会留下，装饰品和家具都会搬走。然后再往前走呢，就是一个卧室，这是一个客人用的卧室，是一个套间，淋浴间、马桶间，然后还有这个洗手台都是更新的，因为是样板间嘛，所以这些更新和升级是非常多的。这个床是一个 queen 的床，样板间的装修肯定是非常的好，然后非常协调，用的材料也非常的好，因为样板间升级比较多。然后再往左手边走，就是一个客人用的洗手间。往前走是洗衣房的位置，因为样板间这个装修的特别好，用料呀也特别好，所以样板间价格其实稍微贵一点。右手边这边是主餐厅的位置，再往前走呢就是客厅啦。客厅的推拉门的这种加装也都做了，所以整个客厅是非常的亮堂的，大的高挑客厅，大的落地窗推拉门，然后旁边是厨房，贴的这种蓝色的标签就是在交房之前还要再进行验收什么的，所以这些蓝色标签的意思就是这个房子有些地方还需要改善。这是一个三车库带窗户，因为车库不带窗户的是正常的，所以带窗户的我都会着重的讲一下带窗户。冰箱、洗衣机、烘干机是给留下的。这边是一个早餐厅，我们从另外一面看这个整个客厅和旋转楼梯，非常宽阔的两层高挑厅。现在我们就去主卧看一下，主卧的三面大窗户，然后放的这个床是个 king 的床，所以主卧的空间感还是比较好的。但是在4100多尺的房子里面看，这个主卧并不是非常大，但它的洗手间是非常宽非常大的这种感觉。它的淋浴间也很大，这个是一个非常大非常长的 shower 淋浴间，独立式浴缸，这些都是升级，包括橱柜的升级，还有这个洗手盆的升级。再往里面走呢，就是衣帽间了。刚到衣帽间，中间先是一个镜子，然后衣帽间放在左右两边，所以就直接可以把这个太太和先生的衣服分开。然后衣帽间做了架子，这都是样板间才有的。一般的这个现房或者是一般的选装，衣帽间是不会做这种架子的。
我们现在去二楼看一下。一上二楼呢，就可以看得到有一个放映厅。放映厅的另外一面就是卧室，所以它是卧室和放映厅这种活动式动静分离的。然后呢，再往里走，就是一个 game room。这边是一个活动室，然后整个这一面都是动的一部分，所以活动在这一面活动。我们现在就看一下静的一部分，也就是卧室的部分。另外一面呢都是卧室。我们这边呢就是有三个卧室，然后一个洗手间，其中有一个卧室里面带洗手间，这个洗手间是在外面的。两个洗手台，这边有两个卧室，但是我们先看右手边这个。这个卧室是一个套间，是有自己的洗手间的。我们可以过去看看。这是一个带洗手间的套间，并且这个洗手间是有窗户的。我们现在再去另外一边，我们再来这个卧室看一下。这个卧室是另外一个卧室，面积跟刚才的卧室差不多，但是这个卧室是没有洗手间的，也就是说这个卧室要用外面的那个洗手间。然后再往里看，那这边又是楼上的第三个卧室，全房子的第五个卧室，就是这样子的。所以楼上三个卧室有一个是套间，另外两个卧室共用一个洗手间，就是这样的一个设计。好了，现在让我们去院子看看。院子不是很大，有一个大的 patio， 然后呢院子比较宽，因为是建商样板间，所以院子的花坛都是做过的，一般的交房标准是没有花坛的，就这样子。这个院子不是非常大，所以如果以后想挖泳池的话可能局限性大一点。这就是今天我们看的房子，现在我们看一下这房子的位置在哪里。今天我们看到这套房子就是这一套，那这套房子在的地方，在地图上可以看得到，它旁边有湖啊，这个社区是个新社区，但其实这个社区已经建好了，只是在这个地图上的谷歌地图上还没有更新出来。那我们现在先可以看一下这个房子，它比较这个在休斯顿整体来讲它的位置是什么样子，给大家看一下哈。好，现在又到了休斯顿整体的一个大地图上面了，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个房子就是在这样的一个位置。那休斯顿整体的大地图上来看的话，它是在最西边。休斯顿的几环我给大家看一下，一环、两环，然后99三环还没有完全连接在一起，就到这里。然后呢从中间分一条竖线下来，然后整个西边都要比整个东边和这个居住的更方便，然后学区各方面更好一些。这就是整体的休斯顿的一个大的情况。那么我们所经常说华人买的很多或者是区域特别好的呢，就是这一带。这一带现在是新 Kitty， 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南 Kitty。
然后用白色的笔标出来的这一部分呢，这边叫北 KT，它怎么分南北？就是以10号高速公路为界限分北 KT、南 KT。然后另外一部分呢，我们经常有很多华人买的房子比较多的叫舍格兰，那这一带就是舍格兰。舍格兰在西南方向，然后还有就是中国城在哪里？中国城在这里，我现在画的这个白色的地方，所以很明显的感觉看得到，Kitty 离中国城和舍格兰离中国城，舍格兰要更近一些。那还有很多人问，如果学习也非常好，其他的特别好的区域呢？比如说 Cyprus 这一带，Cyprus 学区也非常好。啊，都是 Cyprus 这一带离中国城市最远的一些地方。再比如说其他的区域，比方说 Spring 啊，离机场比较近的区域，Spring 在这边。然后或者是再往上走，还有波兰什么的，很多很多的区域。还有再往南呢，Pearland 在这边，Missouri 在这边，都是几个分布的区域。那我们今天呢要看的这个区域就是这儿。它其实这个社区叫 Foshire，但是它离 Kitty 是紧紧挨着的，就你就非常难分辨 Kitty 和 Foshire 的区别。所以我们今天看的就是这边。好，我们现在近一点看一下这个附近有什么。然后我们现在近一点看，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附近的一些东西哈。比方说我们现在看的这个房子就在这边，那。非常大的那个超市就在这儿，Kitty Mail 啊，Costco 就在这个位置，所以它其实就十几分钟就到了。现在我们给大家看看它到这些地方是什么样的一个距离。Costco，到 Costco 18分钟，然后我们在 Costco 和 Kitty Mail 是一样的，在一个位置，所以我们现在就看一下 Asian Town。Asian 怎么写？Asian，到 Asian Town 的距离也是18分钟就到了，因为 Asian Town 正好是在这个10号和99号高速公路交叉口的地方。那我们再仔细看一下这个房子的一些其他的情况。那我们看的这个房子呢，就是在这样的一个位置。我们看的这套房子，它离学校啊各方面都非常近。我们看的房子在这儿，周边都建好了，只是地图上没有更新好。然后这边呢就是学校，距学校的距离基本上就是走路出门到学校，就这样这么近的距离。然后它的这边呢就是一个泳池活动中心，所以走路出门到活动中心就这样的一个距离。这个房子在这边，然后它离一些大的超市什么的距离，这边就是大的超市的一个距离，所以这个房子基本上就是从社区这边走过来，再到这边就到超市了，所以基本上就是10分钟左右就到了非常大的像沃尔玛、Target、HEB 这种大的超市了。好了，如果您对休斯顿地产感兴趣，或者是您在休斯顿有房产需要卖出，欢迎联系 JJ 休斯顿地产团队，我是 JJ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